下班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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明天得去超市买菜喽。下班楼下菜市场的菜都蔫，买不到啥好菜啊。赶紧先做饭。今天吃牛肉。7点15开始备菜。OK， 轮到牛肉。新鲜的牛肉我是不洗的，但是这种急冻过的牛肉就得洗。这一条是筋膜，你不把这个切掉会很难咬的。潮汕人吃牛肉是认真的，这样就把肉切出来了。这是牛肉的筋膜，这个是不要的。丢。小料、蒜头、葱。姜，然后就是肉，让牛肉吃进去水，再来肉，生抽、老抽、蚝油，一点点盐、味精，继续肉 ，OK， 油，5个辣椒。辣椒，留一点炒菜，备菜完毕，几点了？7点40，摆围裙，猪肉王、牛肉王，OK， 开始炒菜。酱油、盐、猪油、鱼肉。哎呀！菜、盐、味精、胡椒粉，最后一点蒜头油、芹菜。7点55，吃饭喽！老婆吃饭。开饭！关机关灯，拽围裙，吃饭喽！来杯一点点，今天喝你。哇，吃饭！哎，我一直学不会小炒牛肉这道菜，我家的灶不适合爆炒啊。哇，哦，这是猪肚王，这不是猪肉王。真的，你们去上头有时候不要盯着牛肉王，我们那里有猪肚王啊、香菇王啊，还有鱼王，大蚝鱼王很有名的。快点，有没有会小炒黄？啊，停电了！怎么停电了？我们没交电费啊！刚吃一半停电了，邻居也停电了，但是楼道有电呢。我还想问一下，有没有大厨会小炒黄牛肉的，教我一下。应急措施，继续吃饭。电来喽，应该是整层楼跳闸了。来，加救！哎呀，本来还想冲个茶的，这个电停的真的是。给土匪添个粮。看来他们不饿就添少一点。洗碗。带围裙。大海唤醒沙漠，梦唤醒沙漠，处处充满色彩美丽的地方。看星光先飞，这个有一份风雨，一份清冽，我们不放弃，前行挺好勇气，一直往前飞。最重要开心就好，放弃烦恼，宇宙很大，人飞翔。没了。闯一闯，让我们闯一闯，我们只需要比天还高。云啊，轻轻飘过来，梦中轮廓一点点透露出来。飞吧，飞过黎明和夜晚。拽围裙喽，防止惊。OK， 好喽，快9点半了，厨房搞定。
喂鱼喽，小鱼们！回，哎呀，顺手把沙发清理一下。OK， 10点15喽，吸一下床单。扫地拖地。又罢工了。哎，启动。哎呀，老婆，那个吸尘器又坏了。怎么又坏了？跟上次一样啊，跟之前一样啊。那要不就不修了，再买一个咯。这玩意就用了4年，4年了，修了我2次啊。要不就再买一个。哎，臭八百。拖地喽。搞定！唱猫砂喽！西红柿，西红柿好怕镜头啊，他从来不看镜头的。看一下镜头呢，跟观众老爷们打声招呼呢。嘿，倒垃圾喽！嘿，老婆去倒垃圾啊！好。嘿，1个，2个。11点半，洗澡睡觉，拜拜。